哇，又在响。出门在外确实有很多不确定因素啊，就比如说这个地方，白天来这儿的时候看都好好的，但是一到晚上之后就感觉这个地方让我很不舒服啊，让我心里边很没有底。刚开始是看到这儿有一块布，我手里没有拿电筒，它一晃一晃的，给我吓一跳。哇，又在响。就是这个房子老是响啊，我去，我现在汗毛都立起来了，搞得我赶紧把东西收走，收上车，然后准备走了。确实，这种荒郊野岭的地方让我觉得很不舒服。走了，我要连夜走。上国道上面了，准备换地方露营了。反正我有一个原则，我在外面露营，只要我觉得这个地方让我觉得不舒服的话，我肯定会走。这里就是昨天晚上连夜找的露营地啊，哎，找到这个露营地放心多了，要不然一直提心吊胆的也睡不着。说出来，可能让大家见笑了。好了，我要去准备出发了，去前面那个地方买点菜。没有的，这个本来就是这样。好吧，我们一人吃一半。菜一盒是哪？我一个人出来自驾游，我就吃一顿。你看嘛，我还买了菜，我肯定吃不了一只。开慢，开慢。买鸡肉的那个老板娘太好了，他们两口子居然还是我们四川老乡。他的一句一路顺风，好温暖呀。走吧。我去，这个山好壮观呀！这还有一个咖啡车，这是什么山？我去，怎么这么漂亮啊？感觉离这个山好近啊！我是从那边开过来的，你看这些路，正可谓山路18弯呀！是祖国的大好河山，没有那么顺利的，弯弯曲曲的，但是终会到达这个终点，终会看到这么漂亮的雪山。现在我来到了一个缺氧但不缺信仰的地方，海拔4100，今天晚上在这么一个休息站，在这儿露营了。这么高的海拔，说话说快了都费劲啊！但是我相信一句话：勇敢的人先享受世界。好了，今天的视频分享呢就到这里了，感谢大伙儿的观看。人生不过3万天，开心一天是一天。哇，吸口烟了。喜欢小白的话，给小白点个赞，点个关注。下个视频见，拜拜。